同大家分享一篇来自据说来自 Save Hong Kong 嘅文章，题目就系、是、咧善恶到头终有报，可惜啊受伤都系普通嘅市民，而唔系嗰啲邪恶嘅政客。佢入边系咁写，佢话咧呢几日大家睇到啦，美国暴动嘅画面好似香港呢一年咁样嘅剧照。喺美国呢、这个本来系追求公义嘅示威，就演变成为全国性嘅暴动，而且公然去放火。抢店铺，真正的受害人是谁呢？这个是值得大家反思的。而在暴动的背后又有没有政治的因素呢？我可以说肯定是有，因为今年是美国总统的大选年，大家可以看一看最后哪一个在这件事件之中得到好处。当然美国和香港的暴乱的起因完全不同，在美国种族歧视是这场暴动的主因，反观香港的暴动则一群政客利用被洗脑的年轻人上街破坏，以得到他们的政治利益。美国这一场的暴动令我感到最深刻印象的就是双重标准。还记得上年六月开始的时候，香港黑暴来临，香港警察所面对的不只是暴徒的冲击，还有西方各地的媒体的力量以偏概全的报道去美化暴徒，抹黑香港警察。虽然我们香港警察面对这个史无前例的压力，但我们并没有放弃，而且成功抵挡了黑暴的进攻。这个不只是我们香港警察的功劳，还是有我们的大家的支持，一直同我们同行。我们可以肯定，如果我们没有市民的支持，可能我们很早已经被打垮了，是要用解放军介入。而家大家睇到美国个暴动，我相信大家唔会系用幸灾乐祸个心态去睇，而系真正令大家感到欣慰嘅就系目前啦，美国政客同埋西方媒体正显示出双重标准嘅丑态。大家都会记得美丽风景线呢一句，而家确实使大家长久被压制嘅心情得到释放。作为 Save 香港嘅一份子，大家可以回想一下自己加入 Save Hong Kong 的初衷，因为大家都是一个正常有道德价值观的人，不同被洗脑的怪物只会破坏落井下石，没有建设。我们只是想守护好我们这个家，建设我们这个家，使我们这个家可以继续进步。最后我想讲的是，不论在美国亦或在香港这个暴乱，哪个是真正的受害人，哪一个又是从中的得益者，这个是值得我们反思的。所以大家也可以反思一下这个说话，我绝对不赞成落井下石。当然当香港发生这样的事时，有美国政客说这个是美丽的风景线的时候，我们心很伤。今天这条美丽风景线回去到美国那里，又不知道他们怎样看呢，在我心一样是这么伤，因为人类不应该再用暴力来解决任何问题。但可惜在一些情况之下暴力就发生，后面那些怂恿者才是最大的罪人，前面那些是一些无知的青少年，他们以为他很英勇，其实他们全部都是人家的抹手指，用完可以扔的。香港的朋友，请你不要做人家的抹手指。我知道今天可能会有人出来搞搞共，应该大家反省一下，如果香港的政府或者香港的警察采取美国政府的手法的话，可能你们面对的就是实弹真枪，而不是那么温文的香港警察。大家反思一下。